我叫春杏，是国公府的烧火丫头。春杏妹妹，歇会儿吧。瞧你这脸，都成小花猫了，我来帮你。不用。春杏妹妹，今晚灯饰可热闹了，我领你去逛逛。有赏钱吗？我想我大抵是生的美了，不然府上的小厮不会一个个凑到我面前献殷勤。但我没空谈恋爱，因为我很忙，忙着烧火，忙着做小工，一切都是为了钱。我需要钱，弟弟要读书，妹妹要学绣火，靠我那2两银子的月钱远远不够。快点啊！二少爷院里要水，耽误了子熙你的皮。听说了吗？是雅芳那丫头被二公子给宠幸了。那个不要脸的贱皮，成天就知道往二公子跟前凑，这下可算对不上了。不过二公子尚未娶妻，肯定不能收房。这事儿要是传出去，国公府的脸面往哪搁啊？可不是，你开口说二公子自个又添了点，听说足足添了上千两呢。春杏，磨磨蹭蹭干什么呢？水呢？死丫头，烧个水这么慢，还不快送过去？杵在这儿做什么？回去的路上，我满脑子都是钱，足足添了上千两呢，上千两，1000两，1000 两啊！我一个月2两银子，1年24两，10年也才240两，要攒够1000两，得不吃不喝40年。如果我能有1000两，我决定了，我要去爬床。这日上元节，夫人心善，放了大半的人回去过节。为了几倍的赏钱，我留了下来。人少好办事儿，我想拿钱，也不想闹得人尽皆知。既有对即将到手的1000两的渴望和激动，也有一丝对未知的恐惧和不安。我要怎么和他说呢？二公子，您看奴婢行吗？爬一次床，您给我1000两怎么样？呸，这样不行。红楼里的花魁一晚上也才这个价，我不过一个烧火的丫头，太直接了。万一他把我当疯子打出去怎么办？不能这样开口，我要让他愧疚。二公子，奴婢家中贫困，有弟妹要养活，实在走投无路，才求公子垂怜。对，就得这样，让他觉得占了我天大的便宜，心里有愧才好要钱。对，就这样说，先哭，再说拿钱。谁呀？谁在那鬼鬼祟祟的？眼花了。咦，怎么不对？我远远瞧过二公子的院子，里面光秃秃的，跟个练武场似的。这儿怎么种了这么多名贵的兰花，还有这些奇花异草？走错了？难道是我记错了？还是说二公子最近改了性子，爱上养花了？不像啊。公子身子不适，今晚就不去老爷夫人那边用膳了，劳烦你去知会一声。哎，好嘞，那要不要请郎中过来瞧瞧？郎中倒是不用，公子说他睡一觉就能好。真是天助我也！生病了，那正好，等会儿他肯定没什么力气反抗，我的事儿岂不是更容易成了？对了，你见过春杏那丫头吗？这大晚上的也不知道跑哪儿去了，到处找不着人。春杏，王妈，您是说你们伙房那一枝花春杏吗？今日倒是没见着，平日里钻钱腰里的人，今天上元节这么大的日子，估计又去哪儿寻摸赚钱的门路了吧？这丫头，哎，算了，你先去管不了那么多了，被抓到就是死路一条。好险，还好没被发现。是谁？难道是二公子？他不是生病了吗？怎么还有这么大的力气？是他，就是他，国公府的二招爷，我成功了！马上就要有1000两了。他们说公子生病了，身体不适。对，他现在肯定很虚弱，所以才没第一时间把我丢出去。这是我的机会。春杏啊，春杏，富贵险中求，别人可以，你为什么不行？想想弟弟的将来，想想妹妹的花裙子，不能再被那个烂人爹拖累了。完了，他是不是生气了？是不是觉得我太孟浪了，要把我丢出去了？1000两，好像要到手了。1000两，就快到手了，再忍一忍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
叫什么名字？问我名字了，他问我名字了，这是不是就要给钱了？我叫……这个二公子是真生猛啊！之后的事情便记得不太清楚了，头好痛，骨头像散架了一样。好俊的男人，乖，不用忍着，可以出声。看来二少爷是真生猛，不过为了1000两，值了。他昨晚还问我叫什么，看来赏金是板上钉钉了。不对，等等，二公子总是笑嘻嘻的，眉眼风流，可这个人眉宇间全是化不开的冷峻和威严。这个人好像不是二公子。二公子又赏了雅芳一对金镯子。大公子来了，他最讨厌人。错不了，是我疯了。眼前这个分明是那个清冷禁欲、严苛有章法、全京城贵女都想与嫁的梦中情男——国公府大公子林景之。完了，我怎么会跑到大公子的床上来了？我爬错了床。大少爷眼里揉不得半点沙子，他要是知道我一个烧火丫头敢爬上他的床，他一定会把我乱棍打死。我死了不要紧，可弟弟妹妹怎么办？弟弟的血糖，妹妹的药，我不能死。逃，必须马上逃，趁他还没醒。回来了，终于回来了。1000两，没指望了，清白也没了，什么都没了。好你个春杏，你还知道回来？死丫头长本事了啊！昨晚家宴那么忙，你人跑哪儿去了？是不是偷懒了？装哑巴啊！我让你偷懒，我让你躲清醒，滚出府去！有的是人想进来。我告诉你，春杏，上头昨晚发下来的赏钱，你的辈分扣下了，1文钱都别想要。哼！赏钱没了，1000两没了，啥都没了，我到底图什么？春杏啊春杏，你真是天底下最蠢的笨蛋！都听着，上面来传话了。小哥，一大早的，这是出了什么大事啊？出大事了！昨晚上元节，你们伙房有没有丫鬟失踪一整晚的？失踪？这倒没听说。那就好，我跟你们说，大公子那边发话了，说昨晚有贼人闯到他的兰芝院里去了，这会儿正带着护院到处抓人呢。一夜未眠，脑子里全是昨晚的事。大公子，我怎么会走错房间的？这要是被发现了，我还有命在吗？死丫头，一大早魂不守舍的，昨晚做贼去了？没有，王妈就是没睡好。谁是春杏？什么事儿啊？一大早来我们伙房要人，奉管家之命，带春杏姑娘去兰芝院问话。完了，终究是躲不过。小哥，你也知道，我们伙房就春杏昨晚留下来当值了。这死丫头一天钻钱眼里了，估计是去哪儿做活累了，所以趁着人少偷懒睡觉呢。没什么大事吧？王管事，这是大公子的意思，还请春杏姑娘跟着我走一趟吧。还不快去！听见没有？赶紧回来！今日还等着你烧火呢！再给我偷懒，这个月的月钱全给你扣了。我若是能活着回来，王妈，我给你磕一个都愿意啊。以前逢年过节，府上规矩也松，留下来他当值的消失个一时半会儿，管事嬷嬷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谁能想到这次竟然把人一个个都给揪出来了？大公子这是要做什么？春杏，你昨晚去做什么了？怎么也被叫来了？我还能去做什么？他呀，指不定是趁着过节又溜出去做什么小工赚钱去了。对，我就是去做私活了。这样听起来，罪过总比爬上主子主床要小得多。是他，真的是他，他要查昨晚的事了。怎么办？昨晚是谁偷入了我院子？主动承认，本公子不法。承认不罚？怎么可能？国公府家规森严，丫鬟私入主子房间，轻则杖责，重则发卖。他这是在诈我，我绝不能承认。大哥，这一大早的是唱哪出啊？这么大阵仗！我可是听说昨晚在你房里有女人的声音哦，是谁呀？这么大的胆子，敢闯我大哥的院子？快让弟弟我开开眼！完了，这下全完了！二公子这一嚷嚷，所有人都知道确有其事了。林景睿，你若是闲得慌，就给我滚去军历练几个月，正好前几日萧将军还问起你。别，大哥，我错了。他看着我，他认出我了，他一定认出我了。怎么办？我该怎么办？老天爷菩萨保佑！求求您让我度过这一劫吧，我再也不敢了。大公子，奴婢
奴婢有罪。嫣红疯了吗？她为什么要冒名顶替？她到底想做什么？难道她以为这样就能飞上枝头？大公子是何等人物，怎么会看不出她的心思？她这是在自寻死路。到兰之院当值吧。他看到我了，他知道是我，还是我的错觉？不管怎么样，好险，我算是逃过一劫了。真是好命，不过是跪地地上一哭，飞上枝头，谁说不是呢？听说夫人都传他去问话了，八成是要抬通房了。嫣红子这丫头也算熬出头了，我原以为府里这些留下她了，之后怎么有这心思的是你？算了，你这闷葫芦指望不上。通房听着风光，可从此以后吃穿用度都在主子眼皮子底下，偷懒耍滑就别想了，更别说像我这样，我还真有点同情嫣红，白白得了一个人，居然缺1毛不拔，连个赏钱都没有，不像二公子出手就是成那样的，现在又收了嫣红，这体力厉害，还差10两银子，这点钱根本是杯水车薪。弟弟的术士到底要去哪里凑这笔钱？富贵，你干什么？想吓死人啊！春杏妹妹，别生气嘛，哥这不是想给你个惊喜吗？你弟弟最近束收还缺钱吧？瞧，哥给你准备好了，整整10两银子呢。你给我这个做什么？这钱我不能白拿，算我借你的，等我攒够了，连本带利还你。哎呀，谈什么还不还的，多见外，不用你还。不过你要和我好。什么意思？就是给我做媳妇儿。春杏，我爹是府里的管家，你跟了我，保管你吃香的喝辣的，再也不用干这些粗活了。你是嫌少？春杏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你以为你在外面干的那些事儿没人知道吗？你在巷子口偷偷卖馄饨，还有躲在柴房里偷绣棚门，可是要报做钱的事情。若是被主子立刻发卖出去的，到时候你可就不是在国公府干活那么简单了。我爹可是府里的管家，我说的话他都信。春杏，我再问你一遍，做我的媳妇儿，或者被赶出京城卖到哪个山沟里去，你自己选。我选第3条路。什么？好，你等着，我看你能嘴硬到什么时候。姐姐，叔公还差多少？是要被发卖的，押进来的。雅芳真好啊，不仅有了一辈子都花不完的钱，还能得到自由。听说他走了的时候，府上给了他身契，同时也将爬二公子床的事情重新提上日程。这一次只许成功，不许失败。成败就在此一举了。快到了！二公子的兰虚院就在前面。王妈说二公子今晚喝得半醉才回，身边的小厮都打发了，这是最好的机会。只要悄悄溜进去，躲在二公子的床底下。不，我不能想了，越想越怕。春杏，为了弟弟妹妹，你什么都不怕。很好，没人，天助我也。这里就是兰虚院。还好我没进错院子，只要没走错，就还能辩解。你不是内院伺候的丫鬟，来这里做甚？完了，我想哭，我怕死，为什么每次都是他？大公子一定是上天派来专门克我的，我的命怎么这么苦啊！春杏，你怎么在这里？大公子，您千万别怪春杏，她是我们伙房新来的，没什么方向感，人又笨，定是走错了地方，冲撞了大公子。还请大公子看在他初来初到不懂规矩的份上，饶了他这一次吧。你叫春杏，下去。谢大公子恩典。嫣红姐，今天真的谢谢你，如果不是你，我谢我，春杏，我劝你还是收起你那些不该有的心思。嫣红姐，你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听不懂，别在我面前装蒜了。就凭你这副狐媚样子，大晚上跑到二公子的院子里想做什么？当我不知道吗？没想到你胆子还挺大，二公子没勾搭上，还敢对大公子动心思。我没有，我真的只是走错。够了！我告诉你，别以为大公子刚才没罚你就是看上你了。大公子是天上的谪仙，冰清玉洁，他看不上你这种从泥地里爬出来的混色。你最好安分守己，不然有的是苦头给你吃。下贱胚子，你竟敢偷东西，偷到兰姬院来了！你说什么？我没有。没有？
你还敢嘴硬？做的什么龌龊事儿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怎么回事？他偷东西了？看他那样子，8成是真的，平时就钻钱眼里了。手脚不干净不奇怪。我真的没有偷东西，我今天去兰之苑是嫣红姐姐叫我去的。你还敢攀扯嫣红姐姐？就是你这种手脚不干净的货色，才玷污了兰之苑那等清净地方。我真的没偷，你们不能凭空污蔑我。污蔑你？我们可没这个闲工夫。你还没偷？嫣红姐姐今日只与你亲近了，说了几句话，回去要上的玉佩就不见了。那可是大公子的，凭你这贱人也敢偷？玉佩，我连玉佩长什么样都不知道。别跟他废话了，这种人不见棺材不掉泪。你们干什么？还给我！大家看清楚了，玉佩果真就在里面，人赃俱获，你还有什么好辩解的？我掉进陷阱里了。谁不知道你缺钱，但没想到你就做出这样肮脏的事情，偷东西偷到大公脸的人身上，你胆子可真大。春杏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嫣红姐姐，你过没有捡到玉佩，这一定是误会。可没有就是没有，我虽也断不会做出这种偷鸡摸狗的事情。管家，此事不仅是偷窃这么简单。你今日打扮成这样，故意去兰之苑门口晃悠，不就是想冲撞大公子吗？好在公子品性高洁，看不上这些肮脏手段，没受你蛊惑。不是的，可你偷东西已犯了府上规矩，还请管家为我，也为府上的规矩做主。来人，把这个不知廉耻的丫头给我看住了，拿下！我没有，管家，你要相信我，我没有偷东西，更没有勾引大公子，是他陷害我。死到临头还敢攀污旁人，你这种心术不正的丫头，留在府里迟早是个祸害。从即刻起，将春杏偷盗攀附的龌龊改行为，她这个月的月金全数没收，作为对嫣红姑娘的赔偿。管家，你不能这样，我求求你，管家，我真的没有，我不能被赶出去。还愣着干什么？拖出去，别让她在这脏了地方。这不是春杏姑娘吗？怎么这么狼狈？你来干什么？我来干什么？我当然是来救你的。只要你答应做我的人，我可以去求我爹爹饶了你，让你继续留在府里，怎么样？我没偷东西。没偷东西？那玉佩是长了腿，自己走到你荷包里的？我说你怎么一直拒绝我？原来是想攀高枝儿啊！别给脸不要脸！现在除了我，没人能救你。做我的女人，总比被赶出去当乞丐强吧？考虑考虑。别装了，那林家2位公子是什么人？天上的云看得见摸不着。我跟着他们做个通房，配着狗男人一个字都不行。那个之前的姐姐的下场我还记得。有什么好的？他就是个披着人皮的畜生。怎么想通了？来，哥哥我好。放开我！你别过来，再过来我喊人了。喊！你尽管喊。你放开！光天化日之下，你就不怕被人看见吗？喊啊！你也不想想，你如今算个什么东西？一个被赶出府的下等丫鬟，还是个背着偷窃罪名的贼！你已经从国公府除名了，你喊破喉咙，你看谁会来？谁又能为你做主？在这后巷里，只有哥哥我才是你的主。大公子，怎么会是他？他看到什么？大公子您明察呀！你可千万莫要被他这副楚楚可怜的样子给蛊惑了。大公子您有所不知，这小丫鬟手脚不干净，心术不正，她偷了您院里嫣红姑娘的未玉佩，人赃并获，这才被我爹爹绑告了夫人，从国公府赶了出去。我刚刚是看她鬼鬼祟祟的在这后巷里逗留，以为她还想图谋不轨，这才想上前询问一番的。谁知她竟如此不知廉耻。为什么他不信富贵的话？为什么他不惩罚我这个小偷？他到底想做什么？上元节那天晚上，你在做什么？上元节，他怎么会问这个？难道他知道了什么？不可能的！不能承认，绝对不能承认！回大公子，上元节那晚，奴婢在睡觉，但是江海奴婢没有打了会盹。大公子，这个春杏仗着自己有几分美色，心思根本就没在当差上，他到处勾搭府里的男人，连我都险些被他缠上。他还又懒又馋，偷懒不知检点。为了钱，什么事儿都做得出来。二公子不过是多看了他2眼，他就整天想着怎么爬上二公子的床。我缺钱，我想赚钱，想让弟弟妹妹过上好日子，这有错吗？我娘被我爹活活打死，就因为家里穷。我不想重蹈覆辙，我有错吗？我没有，我从未拿过别人的钱。我花的最难的时候都没有想过要卖掉我。我是好人家的女儿，我做不来那种白拿人钱财不知廉耻的事情。大公子恕罪，是老奴管教不严，犬子顽劣，冲撞了公子，老奴给您赔罪了。
既然知道，就带回去多加管教。是，老奴遵命，老奴一定。管家，请吧，别在这儿扰了大公子的清静。他们走了，那我呢？我的下场会是什么？不能走！这是我唯一的救命稻草，我不能放，死也不能放！我不能走，我不能没有这份活计。奴婢，让奴婢做什么都可以。那便留下吧。留下了，我留下了！谢大公子，谢大公子！哎呦，春杏姑娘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，地上凉！瞧这事儿闹的，都是误会，误会。还有脸回来？早这么开窍，何至于闹到今天这样，差点被赶出府去？王妈，我没偷东西。偷没偷东西现在还重要吗？好了，你也别在这儿待着了，收拾一下你的东西，去兰之院吧。兰之院？你以为呢？大公子亲口发了话，把你调到他的兰之院当扫洒丫鬟了，那可是大公子的富贵地儿，不知多少人挤破了头想进去。你呀，有这造化，往后自己机灵点吧。是你？你满意了，春杏？你到底用了什么狐媚手段，竟然能让大公子把你调到兰之院来？泥人上有3分脾气，我凭什么要一再忍让？但我本就你在偷东西，你栽赃我、冤枉我，现在又来这里发疯，你以为人人都像你一样削尖了脑袋想攀高枝吗？从今天起，新的战争开始了。你就是新来的春杏，我是这院里的阿福，以后这院子里的花花草草就都归你照看了。知道了，多谢阿福哥。这几盆月季要多晒太阳，那几株芍药怕涝，浇水的当心，别的都好说，就是它翠玉兰，你可得千万当紧。这花什么特别的讲究吗？讲究大了去了，白花花的银子比咱们10个下人加起来都值钱。1000两！我的姑奶奶，你可小心点，这要是磕了把你卖了都赔不起。行了，我得去前院当差了，你自个儿机灵点。1000两，那得给弟弟妹妹交多少年的书分？我妈一辈子都没见过那么多钱。花神菩萨保佑，您可千万得好好长着，我真的赔不起啊！走不成调，不成调去。不会的，可兰花还是死了，怎么会这样？我明明每天都看着的。哟，这不是春杏妹妹吗？哭什么呢？大清早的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国公府要丧事呢。怎么，春杏，这可是你干的好事啊！你且等着吧，他不会放过你。哼，大公子那样龙章凤辞之人，什么好都没见过，仗着有几分姿色就想攀高枝儿，也不看看地方。现在好了，把自己作死了吧，活该！从头到尾要攀高枝的人是你吧？不是所有人都和你那般想。奴婢给大公子请安。春杏，你想攀附大公子我知道，可你也不用做这事情引他注意吧。大公子前几日春七日就见春杏妹妹不断往翠玉兰里灌水，当时奴婢还好心提醒过他，兰花金贵，不能这样浇，谁知他根本不听，还说什么？他甚至还喃喃自语，说只有把这最贵的花弄出点动静，才能让大公子注意到他。大公子他也是一时鬼迷心窍，求您看在他年纪小不懂事的份上，就饶了他这次吧。我没有，我是按照花匠的要求做的，从来都控制水量。嫣红的，啧，可惜了，可惜了。大哥这盆翠玉兰品相绝佳，前几日还听你说要送给长公公主做寿礼来着，如今倒是不好交代了。不过呢，我院子里也养着一盆，虽不如大哥的这株养得好，但也是叶绿花壮，拿去给长公主府里应付个差事也算过得去。不过嘛，大哥得把那丫鬟给我，如何？如果能在2王爷院子里伺候，那我的计划。今日萧将军回京述职，你整日游手好闲也不是个事，正好跟着他去边关军营历练一段时月。我就是开个玩笑的，像在开玩笑吗？大哥，我错了，我院里那盆兰花您随时派人去取，不，我亲自给您送来，我先走了。传言果真不虚，当子在国公府说一不让，也被他治得服服帖帖。1000两，我该去哪里做苦力才能还得清这？春杏没话说吗？奴婢有话要说，奴婢是冤枉的。完了，传言果真不虚，大公子在国公府说一不二，养死了他心爱的兰花，我的下场可想而知。春杏没话说吗？回公子，奴婢自接手照顾这盆玉夫人起，每日严格遵守花匠交代的守则，何时浇水浇多水，见多久的光，无一疏漏，从未逾规。春杏，事到如今，你怎可如此推脱责任？兰花是在你手上死的，
这就是事实。你不好好反省自己的过错，反而在此狡辩，难道是想说公子冤枉了你吗？罢了，明天后在书房待着吧。书房？让我去书房待着，是何意？房内弥漫着墨香和檀香，与伙房恍如两个世界。我养死大公子最喜欢的兰花，像一阵风，一夜之间就传遍了整个国公府。他们都说我是狐妹子，将清冷禁欲、不近女色的大公子勾面的没了章法，失了原则。可我并不认同，可我因此受了委屈。以大公子的公正，他定然觉得对我有所亏欠，所以他才用这种方式来弥补我，将我从风口浪尖上摘出来，放到他眼皮子底下最安全的地方。这既是对我的补偿，也是对那些心怀不轨之人的无声警告。如此，我只要安安分分的当差，做好分内之事，便可安然无恙。至于那些流言蜚语，随他们去吧。在想什么？想他们都说我是狐妹子，不，公子恕罪，奴婢不是那个意思，奴婢是说，奴婢在想，奴婢不是狐妹子。说说看，怎么不是了？怎么不是？难道要把上元节那晚我如何大胆主动全都复述一遍吗？那晚，他身上那件同样颜色的。公子，看您处理公务辛苦，奴婢给您炖了碗燕窝羹。春杏妹妹也在这里侍候啊，真是辛苦了。我从未觉得嫣红的声音如此动听，简直是观音菩萨下凡。公子，奴婢看您这里的茶凉了，这就去给您换一壶新的来。好险，好险！再待下去，真不知道该如何收场。这位小哥，可是我做错了什么事？哼，大公子在书房等你。完了。我以为自己又犯了什么错，才会被大公子的小厮黑着脸叫回书房。大公子，奴婢。我经上八下，每一步都像是踩在棉花上，一心向来清冷过。奴婢来了，这副模样怎么会与那晚好像？死去不久的记忆忽然化作利刃，狠狠刺向我。奴婢在。春杏，他在叫我的名字，不是那个冷冰冰的你，也不是威严的那个丫鬟，而是春杏。他从没这么叫我过。本公子再问你一遍，上元节的晚上，你可来过这里？为什么他就是不肯放过我？那明明只是一个错误，一个我拼命想要忘记的噩梦。为什么他还要一次又一次地揭开我的伤疤？我好想哭。我这辈子循规蹈矩，没偷没抢，就做过这么一件荒唐的坏事，怎么就偏偏被他给惦记上了呢？我该怎么说？说我走错了房间，把他当成了二公子。春雨，那他会不会觉得我是个水性杨花的女人，更加厌我？若是不好好说实话，本公子就将你赶出府去，发卖了。发卖？不可以，我被卖了，弟弟妹妹怎么办？他们的数学，他们的前途，不可以！我不能被发卖，绝对不能！为了弟弟妹妹，我什么都可以舍弃，尊严、名节，还有这最后一点可笑的倔强。是，上元节那晚，奴婢来过这里。我就说不是别人。好烫。那晚为何要逃？是本公子弄疼你了？为何逃？因为害怕，因为荒唐，因为我只是个想换钱的丫鬟，而你却是高高在上的主子。这点疼，我一算子也不敢说，可只觉得眼前的大公子很不正常。我的脑海里只有一个念头：逃。你不愿说就算了。他的眼神为什么这么认真？好像藏着什么我不知道的事情。没想到平日里冷冰冰的一个人，唇瓣竟然这样软，这么热，我到底在想什么？完了，我怎么还在这里？
是被他醒来看到，我必死无疑。别动，想去哪儿？别装了，现在我们来好好算账。算账？算什么账？他这是什么意思？要扣钱吗？我虽然被调书房伺候，月银涨到了5两，可这个月还没做满，他不会是要把我的月银全扣光吧？这笔买卖血本无归啊！在想什么？脸都皱成一团了。我的钱，我的银子，我苦命的银子啊！怎么了？我如今月银才5两，这个月还未做满。你要是按天数算，我到手的不够2两。原先我在伙房的钱被管家那个老东西扣下1文钱都没落着。为了进你这书房，我连巷子口馄饨摊的活都丢了，白做了3天。掌柜的还不肯给我结算，反过来骂我不负责任。还有，我原先接的绣活因要随到，只能给别人做了，还倒贴了10几铜半的密钱。上次被燕莲携仇赶起把日子，也不知道少了没有。我怎么这么倒？我命怎么这么苦啊？铜板、月银、馄饨摊儿。别哭了。他要干什么？不会是要打我吧？这玉佩比之前嫣红拿走的那块好像还要好上100倍。公子，这是何意？送你的。又怎么了？我不要。为何？不喜欢？若是不喜欢这块，我库房里还有别的。嫣红拿了玉佩，是因为她想当通房，想一步登天。可我不想，我又不想当通房，要这玉佩何用？回答我，你想如何？想如何？想要钱，很多很多的钱，多到足够让弟弟安心读书，让妹妹吃饱穿暖。想要自由，离开这个吃人的国公府，再也不用看任何人的脸色，再也不用担心受怕。奴婢命贱，不敢奢求。好一个，不敢奢求。非礼勿视，非礼勿视，清心咒，对，清心咒。春杏，奴婢在。我没有耐心跟你玩这些欲擒故纵的把戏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给你3日时间，好生想想你到底要什么，想清楚了再来回我，记住，过时不候。春杏姑娘，不敢当，不敢当。见了鬼了，真是见了鬼了！他可是大公子身边的人，怎么会给我行礼？3日，我该怎么办？你听说了吗？大公子被罚跪祠堂了，听说是跟夫人摊牌了，为了一个丫鬟，夫人气得当场就摔了杯子。国公爷回来知道了，直接让大公子去祠堂跪着反省。天哪，是哪个丫鬟这么大本事，不要命啦？他竟然真的为了我去和夫人和国公爷摊牌。你就是春杏？奴婢就是。夫人要见你，随我来吧。奴婢春杏叩见夫人。抬起头来。抬起头来，生的倒是清秀。奴婢不敢当，夫人谬赞。景之是我最看重的儿子，他一向懂规矩知分寸，我实在想不通，还是你们这些做奴才的不安分，便是再如何貌美，也不该奢求过多。夫人明鉴，奴婢并未奢求。放肆！拿着，离开国公府。怎么嫌少？还是说你还想当这国公府的正牌夫人不成？不知天高地厚的东西！奴婢不敢，奴婢从未想过。夫人饶命，夫人饶命！手里是梦寐以求的金钱和自由，可压在心头的却是无尽的屈辱。滚吧！
我自由了，也拿到了比预期多得多的钱，可为什么心口像是被挖了一个大洞，冷风正呼呼的往里灌？哟，这不是我们府上最出息的丫鬟吗？二公子，本事不小啊，能让我那不近女色的大哥为你被罚跪祠堂，你这手段真是让我大开眼界。大公子他跪祠堂？你这丫头好生心狠，利用完了我大哥拿够了好处，现在就想拍拍屁股走人。我告诉你，我大哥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第一个饶不了你。滚！若是想变，滚远些，别再出现在我们林家人的视线里，脏了我们的眼。我怕他真的会把这金子和生气再收回去。阿姐，你回来啦！不是说要过些时日吗？阿姐不走了，以后都陪着你们。这是给你教束胸的钱，剩下的你拿着买些笔墨。另外，我还给你买了2身新衣裳，以后去学堂别让同窗看清了。这件织裙子喜欢吗？我们家小妹穿上一定比画里的仙女还好看。阿姐，你哪里来的这么多钱呀？这些要好多好多钱吧？阿姐，你是不是在府里受了什么委屈？阿姐能有什么委屈？傻瓜，是阿姐在府里立了大功，主家为了赏我就给了我好多钱，还还了我自由身。真的吗？那阿姐以后都不用回去了？以后阿姐哪儿也不去，就在家陪着你们，看你考上秀才。反正自宋慧要嫁人，那副身子手尽白，只要弟妹能好好的，一切都值得。阿姐，你辛苦了。谁啊？富贵，你来我家干什么？快出去！春杏妹妹何必这么见外？如今你脱脱了剑籍，成了自由人，哥哥不用你道喜，请你立刻离开我家。脾气还见长啊！也是，你可是攀上高枝高之旅才换来的这自由身。我听闻你在我爸氏的床，看不上我啊？你胡说八道，给我滚出去！胡说！整个国公府谁不知道？不就是为了钱吗？装什么清高？大公子能给你的，我也能给。这100两，够你跟弟妹过活一阵子了吧？让爷爷爽爽，怎么样？你个臭娘们儿，敢打我！我看你是敬酒不吃吃罚酒。今天我就让你知道什么是你惹不起的人！滚出去！你疯了？你想杀人不成？我说了，滚出去！再不滚，我今天就跟你拼了！好，你个疯婆子，你给我等着！你个小兔崽子，色厉内弱，你等着！阿姐，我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你。好。他怎么会找到这里来？请你出去行吗？你阿弟，听见了吗？请你出去！别冲动，那是国府的大公子，你别冲动。国公府的大公子又怎么样？不管你是谁，想打我阿街的主意都不行。我说了，请你出去，别碰我阿祖。他知道了，他果然什么都知道了。漂亮的丫鬟突然得到大笔银钱，还能安然离开国公府，除了那件最不光彩的事，还能有什么觊觎？阿姐，对不起。我确实在打你阿姐的主意，但是明媒正娶，正儿八经，你莫要多想。明媒正娶，他说的是什么意思？是我听错了，还是他疯了？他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？国公府的大公子要明媒正娶一个烧火丫头，这比天上掉金元宝还不真实。昨日的事情我已经听说了，富贵被逐出府了。他为了我，把管家儿子赶出了府。震惊、怀疑、不信，还有一丝丝连我自己都不敢承认的。你认真的？我可以与你阿嫂谈谈吗？谈，可以，去我书房谈。
你要钱，怎么不早说？我的都是你的，给你就是。我的命都是你的。奴婢春杏，嫁给我，可好？可我只是个下人。你如今已是自由身，可你是国公府大公子，我配不上。无妨，我看上的便是我的。你何时看上的？难不成真是上元节那个晚上？可当时屋里那么黑，他哪里看得清我的模样？还是说因为我爬床的技术好？可大公子这样端方君子，断然不会因为这种事。你受伤了？为了求母亲放我出来，受了家法，又赶了2夜的路，才得了自由，立刻就来找你了。确实委屈了你，反正我这辈子也只要你一个女人，不如直接娶回去，名正言顺。我好不容易才让母亲松了口，你当真不愿？那你打人吗？不打，也不骂你。当真？当真。很多事你都不知道，其实我们早就认识了。别看她瘦，吃好点，定是个美人儿，力气大又听话。母亲，买下她。其实那时府里根本不缺丫鬟，是我开了口，母亲心疼我，才让人买下了你。那糖葫芦？那年中秋，我说想吃糖葫芦，便让人买下了全京城的。其实只是想找个借口，让你也能尝到那份甜。可惜听说你拿回家给妹妹了。为什么是我？你什么好的没见过？我快死的时候就在想，下次见面给你糖葫芦，喜欢就是越看越喜欢。后来上元节，你正好来了，我便当是命中注定。春杏，我怕吓着你，我知道我的行为不对，可又忍不住，不想放你自由，又想将你自私的圈在身边。我廓贤自责，我懂了，我都懂了。你是稀罕我的。我这儿子幼时吃了不少苦，九死一生才活下来，我实在舍不得他，才再伤心。你们的事情罢了，随他去吧。